到没啥看到鱼的啊。走那条进去就可以。因为它没有什么味啊。或者是好，我们要走到最后面。你有带纸袋吗？我举手。哦，好。那就拖吧。拖了，拖了。可以让那个衣服把鞋子包起来，然后背着。然后呢？还在拍。在这里用拍的。拍那么轻感。好，准备是这样。最少了不可以。勾着。好，可以。你自己呢？那个欧店没？哎，后面有吗？你们给我照一照吗？看看可以吗？它会跳起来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他也是在找吃的。嗯。